本节目由西大周博，你等着学校，我拿个麻袋，我跟你讲。哔哩哔哩弹幕网提供。谁家的？你们哪个是队长？不知道。最高是队长，最高是队长，那就你们，那就你们。桃子那边最好的是队长，那就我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出品的《王家搞笑电台盘点之凯源播报》。一个十年，两个十年，三个十年，从小朋友长成男子汉，身边依旧是那些人。哼，所以你小时候比我高。我要不要解说一下？因为这个地板的原因，所以我比他高，这么矮，这么一点点，对吧？对，是地板的原因。对了，刚才和某人比个儿，好像把某人给刺激到了。虽然我也拍了，但是我的照片里其实就我一个人。闭着眼睛接受宠爱，小战毛的姻缘也棒棒的。走到过来的凯源看成假装了出来，我保证不打死你。看到这两张图就不假思索反应出对应的梗，直接再见。爆炒兔肉炸兔子，好吃吗？你喂的特别好吃。他们这个爆炒兔肉啊，是这儿的招牌菜。你怎么乱哭了呢？怎么可以吃兔兔？兔子可爱，太可爱了。圆儿，妈妈最近学了一首新歌，那妈妈您唱给我听吧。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。然后两个王段子手分别发了微博，连起来大概是这样的：摘开我最近学了一首新歌，那圆圆唱给我听吧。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。我穿甜了，咱们就不能穿点有颜色的吗？所以说我们出来谈谈，这有点颜色不是调色盘啊喂。给大家讲个笑话，3月24日是周二，感谢造型师带领大家重温童年噩梦。想听他们唱熟悉的从前。醒醒，那是伊利的，他们代言了美容。刚才微博为什么是来自小螃蟹的 iPhone？ 螃蟹不是我的手。所有人都知道圆圆养的一只狗狗叫嘟嘟。万一我手摸下去，哎，是嘟嘟，那我就笑了。活的，那是活的，是嘟嘟吧？对他的狗嘟嘟的。大家也都知道圆圆看过《熊出没》，那么问题来了，《熊出没》里面的小女娃也叫嘟嘟，所以嘟嘟的名字竟然是这样的。真是二位凯源视频手的联合宣言，燃烧吧小宇宙！
小小的年纪还不懂什么是爱，却被你甜甜的笑给打败。你眨着大大的眼睛，哦，那么可爱，说话的手往哪儿摆？每天上课下课都会有你的陪伴，每一秒内容我都很喜欢。解不开的几何图案和霓虹的脸，到底有多少个答案？可能经常和小凯风打过来。